姐姐，给你分个好消息。嗯，啥好消息？你别吓我。你又以为是啥了呀？不要往歪了想管我。那你这一惊一乍的，我以为那个啥老四嘞。啥时候有老四拿的那个棒棒让你看的时候，你再以为管我。啊。刚才咱喝那个奶粉，那个老板娘她给我发信息，她问嘞，你看咱这从一模那时候奶不够吃的都喝她家的奶粉，这都仨小孩了，看的咱也怪实在，也没有给她要过啥。她这主动说的给咱送个礼品，她有洗衣机、电视，还有那个电动车，说问你想要个啥？哎呀，这是好事啊！这要啥那能都要不？人别贪，你知道吗？你贪了之后，你可能一个都没有了。那哪个值钱要哪个呗？要电动车吧？要个电动车能骑着玩，到时候我带着你溜达玩去。电动车，我想咱家2轮、3轮都有。我想就是站在女人的角度考虑，我想要个洗衣机。洗衣机咱家不是也有吗？但是咱家那个是全自动的，咱那个沈飞驰它飞老是慢。我想要个半自动的，它那个是放到咱这个地方。这不是上一回才修好的吗？但是到时候长半自动的，不用的时候抬出来，不是用的时候抬出来，不用的时候抬屋里，它这个水可以流到外边。那就相当于是水不往地下流了，直接的就是洗衣机来这一搁，水管得搁这个瓶上去。对，咋样？那你这想法，说实话，反正也比较实用。女人都想，你看咱小孩也多，洗衣裳这啥的，用的洗衣机也费。那哥开的电车回来了。啊。这车干活了呀？那跟你去不去？我肯定跟你去啊！咱都出来了。我跟你一块去哥。啊！万一到时候今天弄个电车回来了。啥弄电车？那跟你去不是也拉电车去了吗？不是拉电车。拉啥了？拉洗衣机换变成洗衣机了又。这边你也电车还要电车呢？那您坐这啊？都去啊？能坐下不？文静，你坐哪个？我肯定坐前面啊。这样坐。那管，那俺能坐后头。我想给你恩爱一下嘞，你又远离我了。来。出发了啊，那俩富豪。后边这车门嘞关不关？要不你俩来前面看玩？帅不帅？帅呆了。好了，胳膊还是拧不过大腿，电动车洗衣机拉过来了。啊，电动车。还拉过来一个，我还没听过，我这个牌的上海牌，你听过吗？你知道这解决了俺女人多大的困扰不？乖，这个洗衣机咱们交给我了。交给你看下来。还不是全自动嘞？这是半自动。半自动嘞。我的，这些沉嘞，你别说。来。给洗衣机来个开箱仪式。你身上不交了？现在用半自动洗衣机的少了，但是还是都说这样洗的干净。是嘞。建飞没嫁过来时候，俺家一直用这。哦，现在用的是自动的了。建飞嫁过来，俺都全都用的这。咋样？反差不多。正你不管要啥，你要电视也是1000左右，你要那个电动车也是1100，好像1000左右。就这能使得过。我跟你说，那这比那还大了呀，看能大一点。比那种普通的那样还大了。这洗衣多喝点牛奶，到时候咱也弄一弄。你再喝仨小孩，那你赶紧再生俩。那洗衣机也自己也能买，也不是说非要闺女在这是啥？奶奶，这是人家送给咱的洗衣机。呀，还不闹来小好嘞？啊，咱不是喝他的奶粉吗？这仨小孩都喝他的。咦，你他看人家多好，给咱送到这儿。啊，就是他问的，还是要电车还是要洗衣机？我说咱要个洗衣机吧。哦，这你看一盖，你看这儿流里的。这几个天暖和。这奶奶，叫你以前的拿穿麻的衣裳拿出来，我给你洗洗。光洗洗，要是穿不着的都放起来，等到冬天冷了再穿。那厚衣裳都管洗，这得劲。这玩意儿这新洗衣机试试咋样？先给咱奶奶洗。洗吧，洗吧，
洗洗吧，洗洗吧，试试看劲大不大，看看劲大不？看劲大不？那出那袄穿的，那穿洗啥呀？啊，这俩搁一坨洗洗。谁叫你洗整啥哎？嫂子，给咱奶奶长这留样弄吧。哇，长哪一个？我正我去拿啥那拿嘞，长这香。长这个吧，长这个香。我也知不道是啥，反正那个红衣服还有点掉色，再给它长点这个长不是你不弄点啥，你没谁都掉颜色，啥都知道。一片。还知道长点去污嘞。这动力还是些强劲的啊！真是，你看这么快，劲大不大？劲大。姐妹，哎，你看这苹果放了都放灰了，你吹个吧。你咋不吃啊？我不吃，我嫌凉。跟那嫂子一个，你一个。糖能吃呗？我不能吃，我嫌凉。你先凉溜溜啊。我不吃，给咱留着嘞。拿的苹果都放坏了，他不吃。这是过年时候人家拿来给咱应该是咱妈给咱奶奶的。你一死光那都不要，你好好的活的，好好的活的，你到尽了你不活得越长越好。越长越好。去这去了。